今天的天气还蛮漂亮的嘛，我们应该出去玩吧。那躺在这里也还蛮好的。好吧好吧。你们两个懒鬼，你们干什么？喂，干什么？喝这个吧。这是什么？这个是开心水。该喝吗？好啊，也不会死啊。继续喝，就永远可以开心了。开心水，好喝。